我抬头笨拙的借口，是你瞬间的交错。我带着你的笑，懵懵懂懂，有万分之一的心动在你的瞳孔。在家里打哈欠。实在困就睡吧，儿啊，别熬了，你给我俩熬鹰了，困得直点头都不睡，你到底在提防什么呀？啊，往我身边一趴，好像给我提前守灵了。恩公在吧。